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简单的紫薯奶黄包，蓬松柔软，奶香浓郁。大碗中先加入300克的普通面粉、20克的紫薯粉、3克酵母粉，加入180克左右的温水和面，一边加一边搅拌，搅到大朵的面絮状就开始下手揉面。如果家里没有紫薯粉，可以买现成的紫薯，蒸熟后压成泥和面。一定要把颜色揉均匀一些，放在案板上多揉一会儿，最后要揉成光滑一些的面团。把揉好的面团放在盆里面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在温暖的地方，醒发至2倍大。这个时间我们来做奶黄馅儿。碗中先打入3个鸡蛋，加入60克白糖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60克牛奶、45克普通面粉、20克玉米淀粉、35克奶粉，最后加入35克的玉米油，搅拌均匀。用滤网过滤一遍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加细腻一些。这个时候记得要开小火，不停地翻炒，很快就会变得浓稠。最后炒到基本成团的状态，关火放凉。我们看一下面团已经醒发好了，拿出来放在案板上揉搓排气，然后搓成长条，切成大小均匀的面剂，整理成圆形的面团，盖上保鲜膜防止表面风干。放凉的奶黄馅儿也全部搓成圆球备用。取一个面团压扁，放入奶黄馅儿，用包包子的手法把奶黄馅儿包起来，整理一下放入蒸屉中，中间间隔一些距离，盖上盖子2次醒发。看到体积明显变大了许多，然后开中火上气以后蒸15分钟，再焖2分钟出锅，表面按压能快速回弹就可以了。奶黄包蓬松柔软，奶香浓郁，既好看又好吃，喜欢的小伙伴快去试试吧。